在那些和你错开的时间里，我骗过我自己，以为的忘了你。任何事情都让我不自主的想起，所以我拒绝过继续，没办法回避的有些动情，无法让别人再成为我的唯一。我等了好久，你始终都没出现，再见一面我可以站得远一点，漫天飞雪把我心冷却，想问问你最近过得怎么样，有没有新的另一半，还是和从前一样简单，有没有我的世界都一样。